开机准备。将纯净水桶插入机器上部进水口，纯净水注入机器内部空管道，将落杯器右推复位，在杯筒内放入纸杯。待水桶停止冒泡后，将机器电源插头插入带电线的插座，打开电源开关。开机后，机器自动加热热水。加热完成后，使用状态灯亮，显示屏显示 P00， 完成开机准备步骤。全机测试。显示屏下依次由上至下为1到7号键，其中最下面2个为加减键。点击电子版背部模式开关，显示屏显示 Set， 开启调试模式。点击1号键选择功能测试，再击5号确认键进入测试。此时依次1号出水口出热水，2号出水口出热水，3号出水口出热水，1号出水口出冷水，2号出水口出冷水，3号出水口出冷水，1号搅拌器工作，2号搅拌器工作，3号搅拌器工作，1号料盒下料，2号料盒下料，3号料盒下料，4号料盒下料，最后落杯器跳杯1次，完成自检。功能设置。开启调试模式后，点击4号键进入多功能菜单，显示 H 打头数值，进入热水最高温度设置，按加减键调节热水最高温度。再按4号键，屏幕显示 L 打头数值，按加减键设置热水最低温度。继续按4号键切换，按加减键设置饮品1价格，设置饮品2价格，设置饮品3价格，设置饮品4价格。按4号键切换，显示 AU0 设置饮品1热水量，继续切换 AU1 设置饮品1冷水量。AH0 设置饮品1出料量。BU0 设置饮品2热水量。BU1 设置饮品2冷水量。BH0 设置饮品2出料量。CU0 设置饮品3热水量。CU1 设置饮品3冷水量。CH0 设置饮品3出料量。DU0 设置饮品4热水量。DU1 设置饮品4冷水量。DH0 设置饮品4出料量。完成设置后，确认屏显非 set 状态，按5号键确认保存，屏幕显示 SAV Save 保存成功。落杯测试。开启调试模式后，点击3号键调试自动落杯，屏幕显示 CUP， 出杯口自动出一个纸杯。当感应器检测到纸杯时，红灯亮。如果落杯后感应器未能正常检测纸杯，可使用小螺丝刀调节感应器调节钮，直至感应器亮红灯即完成调节。取走纸杯。加料试售。打开机柜门后，取出料盒上部减震泡沫。上提料盒后，取出料盒，打开料盒顶部盖子，倒入料粉颗粒，
盖好料盒盖子后，对其机器与料盒齿轮，插入料盒，重新放置减震泡沫与料盒顶部。盖好机柜门后，投入硬币。欢迎光临，请您选择饮料种类，点击对应饮品按钮。请稍等，机器自动下杯一个，出水口输出饮品。请您品尝饮料，欢迎再次惠顾。此时可取出饮料。自动清洗，开启调试模式后，点击2号键调试自动清洗，屏幕显示 Clean。提前在出水口放置蓄水容器，1至3号出水口依次出热水清洗。销量统计，开启调试模式后，点击1号键2次，进入销量查询，按加减键进行位数翻页，按1号键进行饮品种类切换。A 代表饮品1，后面数字分别从千万到个位排列。用加号键向右移动，显示位数 B、C、D， 分别代表饮品2、3、4。完成所有设置后，再次点击模式开关，退出调试模式。